我是小菠萝。今天大家吃一个手拉风箱水饺，带大家感受一下吧。大娘在这风箱用多少年了10年了。我的天哪，这么长时间呀！大娘，咱饺子多少钱一盘？有一个2块，有个7块。大娘，那你给我来份素的吧。好。你们看水饺都是现场包的哈，这个是素的，7块钱的一份的是吧？哦，这是韭菜豆腐的，这个大娘是从这儿擀皮的，这个大娘在这包。大娘，咱这有速冻水饺吗？没有哈，都是纯手工的。大娘，您这干一天也不怎么休息吧？不咋休息啊，那说明生意还挺好的哈。这是那个肉馅儿的，啊，猪肉白菜的。你们看大集上根本就没有预制菜哈，全都是现场现包的水饺。你看这个环境多么接地气啊！大爷，还喝点吗？中午？喝点儿。能喝多少呀？半斤酒。中午喝半斤酒。一车3次。大爷牙口还挺好哈。大娘，哎呦，我的煮上了吗？行了。哇塞，出锅了吗？出锅了。这一份里边有多少个呀？60一个。7块钱20多个，物价很感人。7块钱。大娘，你还挣钱吗？小挣的多，你吃的饱饱的。俺们吃的饱饱的。谢谢大娘。看，哦，还有2个呢。哦，哇塞，都装不住了这些。咱这是什么油呀？花生油。花生油。我闻闻，纯正的花生油哈。大娘，饺子有蘸料吗？哦，在这儿呢。还有这种小蘸料哈，咱们来点，少来点。家人们，咱们饺子就酒越喝越有，整点。你别说，大娘包的饺子真不赖。你们看这馅还挺多的哈，真实在。很地道的家常味哈。来，咱们喝一杯。大爷，我敬你一个。祝大爷身体健康。饺子汤哈，原汤化原食，咱们尝一口。有点烫。差不多一点。不行，太烫了。大家有时间可以来感受一下，这就是妈妈的味道，满满的人间烟火气。给我点关注哦，下期见，拜拜。